建築義工隊、足印義工隊、香港社區組織協會聯合的社工滅失套裝。多謝以下的專家教我們滅失的方法。這個滅失套裝是為弱勢家庭而設的，裡面是有兩個大的透明膠袋、滅失的水、DE 粉、五個黑色的膠袋和一件保護衣。社工只要完成了我們舉辦的兩個小時的滅失課程，就可以呢為弱勢家庭呢是去申請滅失套裝。步驟第一就是將一些不要的雜物呢就是放在一個黑色的大膠袋裡面，然後呢就噴這個藥和滲這個DE粉封了它，丟了它。而床方面就將床單、被單就用熱水就是殺了一些虱，另外面頭的就用熱力就將一些虱殺死，另外個床褥就是滲一些衣粉，然後用透明的膠袋封住它，不要讓一些虱再呢走入去。家私方面就是噴虱水啦，同埋呢圍住邊呢是滲這個DE粉的。而衫方面亦都需要呢是要清咗啲虱佢啦，只要有決心有恆心重複做，一定可以呢將虱患解決。我哋而家見到左邊嘅嗰四粒就係床虱，而另外藍色圈住嗰、那個隻腳好長嘅其實係跳蚤嚟嘅，係唔同。你可以見到啲蚤咧，其實咧佢嗰個活動嘅能力咧係好強噶，係可以咧係好快咁樣咧係四周圍走嚟走去噶。俾蚤咬咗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噶啦，紅色一笪笪。你會見到啲蚤咧就喺啲床褥嘅邊位度啦。嚴重啲嘅蚤患啦，再嚴重啲嘅蚤患，另外喺木做嘅家私啦、騰氣啦、窗簾啦，同埋一啲木做嘅家私嘅邊啦，呢啲黑色一點點嘅咧就係蚤嘅一啲分泌物。另外喺啲衫啦、牆身嘅窿窿啦、電線位啦，都會咧係蚤嘅蹤跡。另外一啲掛喺牆身嘅一啲木做嘅一啲擺設咧，都係一啲蚤患嚴重嘅地方，需要拆咗掉走佢嘅。殺蚤嘅方法第一就係用熱力啦，包括就係用一啲燙斗啦、煲滾咗嘅熱水啦，同埋熱風筒咧，其實都可以去到60度嘅。另外第二種就係一啲天然嘅噴劑。在我們的滅失套裝裡面呢就有用這個 Simex， 就是噴在一些呢需要呢殺了一些蝨的地方的。第三種就是 DE 粉， DE 粉其實是一些呢是食用級別的，它本身在牙膏呢都會呢是用到的。它的原理是這樣的，當蝨是接觸到 DE 粉的時候，它身體的一些蠟質呢就會被 DE 粉呢就是溶解，而令到呢身體裡面的一些水分呢過幾日之後呢就慢慢流失致死。所以我們將 DE 粉放在一些滲在一些傢俬，你看到這兩個櫃的邊位呢我們都滲了 DE 粉，目的就是令到蝨在出世的時候呢經過了 DE 粉呢其實就會死了。另外一種就是分離法，我們除了用熱水將一些床單滷了一些蝨走之外，我們的床褥也都需要做一些處理，包括就是將一些DE粉滲下去，另外就是我們就是用透明的膠袋包住它，令到蝨走不進去的。床板也是，另外地下我們就滲DE粉，另外一些我們需要保留的雜物呢我們就用一些箱黑色大膠袋包住，再滲DE粉包住它。
好似而家以下咁嘅樣啦。目的就係將啲虱唔好再出嚟。隔一段時間，當佢咧掂到啲D粉之後咧，就會死啦。另外掉出去嘅家私雜物，我哋都需要咧做適當嘅保護，包括咧就係灑一啲滅蝨水啦，或者係揀個D粉，然之後咧包好，先至掉出去。一啲嚴重嘅個案咧，我哋亦都要需要將大部分嘅一啲嚴重受蝨患影響嘅家私雜物咧係清咗，先至可以咧係把依個蝨患解決嘅。只要重複係先以上所做嘅嘢咧，最終我哋就可以咧解決蝨患嘅問題。分享俾大家我哋滅蝨嘅一個好重要嘅口號：沒有做不到，沒有做不好。另外，我哋多謝蕭永清基金贊助社工滅蝨套裝，多謝。